大家平安，我是润的。咱今仔日是咱2025年9月7日，咱198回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又搁是咱逐个月头一个礼拜的聚会，是咱的台湾文学欣赏会。这届的台湾文学欣赏会算是特别节目。今仔就无演煞，即种拢是台湾国语第一课、第二课、第三课、第四课安尼讲落去，较先用读册会的方式，嘛真趣味。毋过今仔日特别节目要来戏说台湾若是大家看有宣传文的，就应该敢若戏说台湾。毋过因为各位有来到咱live现场，咱就看到第一手正港的资讯。按搬戏的看戏的讲是戏说台湾国。伫咱台湾国欢喜做小人，我是今仔日的主持人，今仔日的主讲者做伙表演的人，就邀请到咱乌阿妈的读册会甲公务员做伙来表演，所以等一下大家伫迄个开讲间内底看到有真侪是乌阿妈台湾国的公务员。咱台湾建国系列今仔日竟然是绕着迄个中迄个咱台湾建国迄天。对，今仔日其实就是想要节目内容我先互大家看一下今仔日我有留摆一下迄个时程表来，希望看敢有法度照这个时间来安排咱开场对已经15分，我等下看甲我迄边小台一下。开场的时阵会讲啥怎今仔日要摆这场特别节目用戏来去。讲啥甲感觉着甲各位甲咱世界台湾文化论坛甲我妈妈拄呾收煞台湾国围炉有啥物款的关系搁来着会有2场读剧这2场读剧我拢是甲去年的剧本我妈去年伫内部的活动的剧本摕出来读互大家听过来有迄个产出的过程，甲大家了分享下，即个剧本产出的过程甲种的想法，佮有伊伫阮真正搬了伫现场，也是互囡仔听，也是讲互阮的国民听有啥物款的效果，也是讲对阮公务员家己咧筹备的过程有啥物款的效果。过来是实际互大家翻头去看当初是阮伫现场活动现场咧表演。正式公演迄个头一届的highlight也是听一下当初时的声音档案，安尼好，安尼咱就搁转来到今仔日即个 slide 吼，好就正式入来到咱戏说台湾国今仔日啥怎要用即个题目来甲大家分享，其实是咱台湾国台湾国是拄好即礼拜，阮乌妈妈有一个活动叫做台湾国即个活动是对2020年的时阵，当年会办伫8月15迄卡头，当年拢会办一个活动前几年拢用亲子会做形式。对毋过今年开始连亲子会阮无来放伫迄个海报顶头当然嘛是有足侪家庭来参加所以阮嘛是因为。想到伫8月15，阮就对2020可能搁较早17、18年的阵，阮固定读册会，迄个阵我会记就是咧读单位生的乡事簿记，大家就当然若啉读那艰苦，嘛会感觉咱台湾会一直台湾近代史会拢遮艰苦，敢有啥物较光明的日子？迄个阵大家就讲，敢有可能是8月15，1945年的时阵，那日本放弃台湾投降的时阵。若是咱甲韩国共款选择建国，安尼台湾今仔日会生做啥物款？敢是迄是一个历史的上车路口，充满无限可能的日子。所以阮甲伊定做，迄阵讲到一款话，迄个2020年的时阵，因为有一个机会来办，因为阮的囡仔原地一直经无要去，甲送去学校，因为惊送去学校，台湾话就安尼转去，囡仔。伊去学校一当了，因为2019年阮有升一个台湾国第0代，迄个阵叫做最台语囡仔赢，迄个阵是囡仔要送去学校进前，阮想要甲伊注册，互伊较勇诶，对中医也是讲即个市民教育有迄个抵抗力。
2019年办一个囡仔赢了后，2020年就决定讲，安尼送去一档，安尼咱嘛是爱互大家有一个场合会当转来团圆。就对迄年，阮拄好看到非常适合的场地，拄好有闲的时间，竟然就是8月15到17，迄是2020年的时阵，所以就说安尼就甲即个活动合作台湾国，咱做伙来想看，若是1945年台湾的建国安尼迄阵2020嘛，2020年的阵台湾的生做啥款，所以自迄阵开始，所有的工作人员都合作公务员，阮办活动的形式就是用台湾国的教育部、台湾国的文化部。若是讲咱1945年台湾的建国理所当然，咱台湾主要的生活语言应该是台湾话，对无？咱敢会写台文？咱是互咱的囡仔生活伫啥物款的所在，安尼来办。因为拄好，当然2025年今仔日是9月7日嘛拄好是8月15，算是打过过了的头一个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即个世界台湾文化論壇。迄个就拄好接伫台湾国围路拄煞过因为阮是对2020年开始办，毋过其实即个戏甲戏即个元素甲掺入去台湾国内底，其实算是第2档尔。是安怎迄个阵会想到台湾国的节目内底足侪的进前嘛，捌伫世界台湾文化論壇讲过，当然若有趣味，当去看较早的录影甲戏掺入去即个元素，是安怎会想到要掺？其实有诚侪原因，毋过我感觉其中一个上重要的原因是，阮对2020、2021、2022、2023即几年，其实拢足明显感受到，大家无论是公务员，还是来参加的国民家庭、囡仔、父母来参加的阵，其实就是过年。阮有的人因过年，有的人的工作性质，伊伫咱台湾正月的过年，伊是无咧休的。毋过伊逐年就是敢若休迄个8月15，我妈妈的台湾国的即个过年。对伊来讲，迄个围炉是世界要紧的代志。阮办这其实听起来就像有可能就当做咧办公会毋过事实是，阮认为讲，后壁嘛是讲，若是咱真正会当安尼生活，咱有法度看到，自然有法度拍开佫较侪，大家想安尼生活。会可能，敢有可能我日常嘛安尼生活毋若伫遮，毋过后壁补充。毋过重点是前几年，阮就发现讲，大家转去了后有诚侪 post holiday 还是 post party 的镜头。我毋知大家敢知影即个镜头，通常就是去度假去佚佗还是讲party 足欢喜的了后，结束了后，你就会做亚神的，你会讲我的人生无希望，我啥怎？我即摆伫遮咧做工课，像我今仔日安遮尔早起来，我咧创啥？我又个变做是一个无意义的精神。就通常足侪人有即款镜头。过去几档我真正感受到身躯边大家对即款镜头真严重。毋过阮其实无希望，阮希望办台湾国当年安尼做伙是会当带互大家力量，毋是讲转去了后，佮感受到。中华民国10年的战争，所以其实阮自第1年就有讲，阮入境的阵，拢会甲大家讲即个背景设定。台湾国恁报名的阵，恁就已经知影哪是阮的背景，规个迄个台湾国即2年3日，还是有时是3年4日，背景设定就是设定台湾建国咱即2天、咱即3天、即4天，就是外敢台湾建国安尼。因要离开迄个围炉现场的阵，阮嘛拢甲大家讲，恁入境的时阵是入境的，阮当年拢有做 passport， 因入境的，迄就是迄个活动手册 ，passport 入来一定拢会转因迄就是入境的因阮嘛拢甲大家讲，希望有一天即本 passport 有影会当是咱真正是无人机出境入境的阵咧转来 passport。毋过阮对围炉现场出去的阵，阮拢会甲每一个国民讲，恁无出境因为恁大部分人徛伫台湾对无？咱台湾人行到倒位讲台湾话，遐就应该是台湾国，所以无要出境咱是出巡。咱入境了后，咱离开围炉的现场，咱是出巡，因为咱去到遐，阮希望你的每一个生活拢是台湾国。毋过安尼讲，每一个人的效果无共款，因为有的人可能拄好伊的生活身躯边本来就有较侪优质、较侪 support、较侪团，伊本身有法度共顾的人，对。毋过有的人毋是，所以阮就想讲，阮即2档甲戏即个元素加入。就想到迄个出巡戏，即个部分非常要紧，因为出巡戏互大家带互大家一寡
力量，互因知影，真正迄个出巡用敢若讲一句话，甲用一出戏，互你的感觉是完全无共的。所以拄好互大家看者，这是旧年，对，这是旧年的 passport。迄个阵台湾国第一天会到入境式，入境嘛有一个入境戏，48箱迄是任务，阮有小做任务时段，互囡仔、互国民选课啊。同一个时段应该有6个活动，就6场活动，互因家己选。隔当天下昼7点就起来练身体，就搁一任务时段，上尾一天8月16会到，下昼是宣传大会，宣传大会是运动会，会到一个出巡式，后壁就迄年的出巡式，迄个出巡戏上后壁是故乡这条歌，上气流可爱的故乡，就希望伊正做咱各位最大的力量。旧年试了是有影感受到，甲前几年有无共的政策包括特别是国民，我可能无一定有法度每一个家庭观察到遐尼深，毋过上无公务员迄个状态，搁有无共区，但因有一直想要做一寡日常的活动，毋是讲一年就为着这个台湾国捧一届搁有日常的组织，这个物件就感觉真有效果，所以就2025年嘛是有延续这个设定，继续伫台湾国，这个当年8月15的围炉嘛是共款有入境戏甲出巡戏的设定。好其实搁来拄则主要是讲迄个出巡嘛，出巡是要互大家离开这个围炉现场的力量其实后来发现入境戏其实嘛最重要的，嘛是我个人，我就想着讲，其实阮的囡仔即马上大汉的是9年就是初中3年咱囡仔咧大汉，但其实恁即马看到相片内底，有2场是观众正边的开场，这边可能是公务员演员其实迄2场的囡仔拢是阮从细汉看到大汉，上原始的李干事家庭的囡仔，因拢是上大汉的囡仔囡仔其实咧大汉的时阵，咱因伫细汉4、5岁、幼稚园的年岁的时阵，咱甲伊讲一个用讲的，甲伊讲一个故事，伊足简单地当进入迄个情景。毋过咱的囡仔愈来愈大汉大汉囡仔大汉就是变做大人嘛，像咱即马现场的在座各位安尼咱到底要安怎搁继续像办公会安尼，互因相信8月15咱即马入来到遮，你来到遮，遮是一个台湾国，咱伫遮台湾人讲台湾话，大人囡仔人平等，大家拢是人，咱为着共同来为着做台湾人的尊严，做伙来拍拼。咱要安怎互伊进入这个，还是讲因就只是来遮佚佗尔？其实，咱发现讲，其实入境的时阵嘛，需要搁较侪，较早是当一个 passport 用故事安尼推讲的，大家会当进入迄个状况。毋过囡仔愈大，因的世界，因会当接触的世界搁较开阔。包括讲因会晓骑脚踏车，因会晓家己坐公车，因有搁较侪的生活课因可能嘛是当年共款固定参加我妈妈遮的活动，毋过因的世界搁较大的时阵，迄个比例相对搁较小。因要安怎继续相信台湾国用台湾话会当伫台湾徛起，会当伫台湾生活生活嘛因为安尼，阮嘛一直本身像我家己的一直有咧进修嘛，所以我比如讲我有去参加人本，嘛是咱台湾老牌教育基金会因的相关的师资培训的课程去带参与因的野队带因发现因有即个戏的设计，也是讲其实平常时咱本身咱台湾人台文有咧写台文会先摆，因本身咱嘛知影咱人就是足条故事即个物件，所以像陈瑞生的作品是安怎小说会遮迷人当时是嘛，的阮会办读册会专讲读陈瑞生的小说，读阿仁生的小说会去对乱站门口广播剧是安怎对甲调的逐礼拜就是迄个时间就是安准时收听搁有咱这是咱所谓的台文界，咱各位现场的各位，毋过实际上咱所有的台湾人，咱从细汉厝人，就算讲即摆已经无啥会晓讲台湾话的少年人，伊嘛是足惯势看8点档，就算迄个故事小无聊，对我意思讲迄个无聊是可能无意义，积极上的意义，毋过因的原因一直就是看8点档一直对。还是讲，咱搁较早，咱会看歌戏、看布袋戏，足普遍的。布袋戏就算黄金，咱嘛是要看。那像迄个歌声亮歌，
咱到底是安怎爱即个物件？就发现其实就是故事的力量。啊，人是安怎爱听故事嘛？除了即款证书以外嘛，一直拢咱有一群人家己，比如讲像即阵仔是咧读人格的心理学，就发现故事其实伊人是安怎拢，敢是台湾人特别爱听故事，还是讲其实人本身就是爱听故事的动物，因为故事特别是古早传落来故事有伊的力量若故事用讲的，甲用戏咧搬，又搁有无共的强度这咱等下放到上尾，才个大家做伙感受了后，再个来想看，敢有可能真正是安尼生对？所以即马搬戏的空，看戏的戆，即句话其实就是咧讲，恁大家看迄个面你就知影嘛。这咱搬戏的真正是空的啊，穿甲安尼就毋知咧创啥看戏的讲，对因遮囡仔是阮乌妈妈上大汉的囡仔上大汉的囡仔，通常囡仔愈大汉，愈较无法度，因有家己的世界，因根本不会输伊嘛，不一定会听你讲话。毋过阮上大汉的囡仔是安尼，咧看阮搬戏这就是人讲的。我无确定咱台湾话敢有即个词是入戏嘛？咱若讲入戏伤深，但是我无确定台湾话敢有入戏即个词。毋过搬戏的空，看戏的戆，就是咧讲咱人咧看戏的时阵，会规个足调的调入内底迄个状态。咱希望咱嘛会当做即款形式来做即款戏的即个魔法，来互咱做伙进入到阮迄个2年3日的台湾国，3年4日的台湾国，而且毋是干那迄几工，阮希望365天，大家拢会当真正活伫家己的心内感觉平安感觉欢喜，做一个台湾人的台湾国对这就是即2档甲公务员做伙安尼饲的阵想要今仔日甲大家来分享好。所以对戏的力量就是就是会出现这个面对会使安尼就希望就这来做一个出入境的一个过渡的仪式好，就相信创造体验，相信甲行动好，这咱后壁再来看这我拄则讲过对吧？嘛希望传说是过去的人一代一代传落来，毋过若是咱无去更新这2工有趣味，才个大家分享搁有咱台湾人到底敢有法度创造咱家己的民族神话，创造出新的去取代，就咱无爱啥，毋过咱到底是啥物？就好，这就难过好，安尼咱就来要进入到咱头一个迄个读剧的部分阮有安排公务员做伙来读。先甲大家说明讲，即个入境戏拄则这是2024年台湾国入境戏是其中一位公务员苦瓜来写的拄则嘛有互大家看到讲2024年的台湾国的行程，基本上阮当年内底嘛有结合一寡规则的说明，就迄2、3工做伙生活的规则说明，佮有迄个什么48项任务内底拢有无共的公务员安排，这有的是主角，有的是拍 Minecraft 电动有的是唱歌大歌听迄个歌听搁有啥？搁有啥？做收音对，搁有看运动比广播剧对，我嘛有录广播剧，嘛有请迄个热家属台长来监督其中一场对广播剧就遮的无人的体验，拢会当互国民伫，也是讲教囡仔唱牙比，遮的体验拢有夹伫内底，数学课、管小的课、投资股票的课，拢有伫内底，对所以既然遮的规则遮尔复杂，其实我若是一条一条伫甲大家宣布规则介绍，无一定大家听有，也是讲大家会听，因为囡仔斗阵因就是要耍对嘛有一寡规则是到伫即个入境戏内底。甲国民做伙说明的即个功能。好，安尼我即马来介绍迄个今仔日来读台湾2024年我妈妈台湾国入境戏的演员名单。好，即个演员梦的是我搬蔡欢文静，我觉得看人家大概有伫咧。伊题是阿母。囡仔是柔的，好未10岁，托普好何流生现西
囡仔有，囡仔有是了欢喜，对，哇，好，囡仔伊，艺全要来搬无？囡仔伊即摆袂确定，安尼你就搬囡仔伊哦。好，所以来看到迄个好啊，好，安尼我逐画面切来到咱的剧本遮，好，好，哦，着角色有写好，安尼基本上迄个入境戏，就是咱的迄个拷贝部分，我着来迄个，虽讲是读剧，毋过我着甲迄个画牌盒内底的字做伙读读，因为帮助大家有法度看咱的想象现场的状态，啊时间嘛，互大家看一下啊，一寡现场可能2分钟、3分钟的迄个一寡所在 highlight 安尼。好，2024台湾国入境戏。第一部非角色大卡萨库拉一个上台公务员3个，舞台分做4区。第一区有菜贩仔，一对母仔囝咧买菜。第二区卖杂碎，卖杂碎担打边担。第三区有铁口一段互流线的单位。第四区有2个囡仔骹2个囡仔骹开开坐涂骹写字，全部的人定咧。歹势，敢袂当较大字诶？哦好，来，音效，响。观众席后壁雄雄发出足大的声音，一个人雄雄公公走出来。这是啥物所在？就问一下，你敢知影这是啥物所在？你敢知影这是啥物所在？麦克有人印问甲有人印出台湾国答案，若无人印，第五个排萨库拉。这是啥物所在？台湾国，台湾国，台湾敢建国啊？即马敢毋是2024年？音效，录音机杂音，日本天皇录音放送，梦的真足听。舞台第一区开始震动。来哦，来哦，来哦！115箍，2百30，3百算你50箍，50就好，50就好。后母，我想要食黑臭豆腐。较等咧啦，咱先看营业的菜，再讲。头家，我因小看啦。啊，已经足俗啊呢。无你盐水送我啦。无啦，无人安尼啦。有啦。后母，迄老扣扣的声咧讲啥？日本话我听无呢。你敢听有？菜贩仔真足听甲细神。第一时啊，大笑。日本战败啊啦！台湾独立啊啦！台湾独立对咱有啥好处？台湾独立对咱当然有大利益，咱是家己的主人啊。做主人有啥物好？你是台湾人，我是台湾人，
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好啊好啊，今仔日恁爸生理无爱做啊，内送，你爱买啥拢送你啊。那就好，感恩下。啊，爽啊！菜花仔洗一轮了落台，母仔囝趁菜花仔咧走的时阵落台，忙诶行到群众正头前。台湾独立，敢有影遮爽？第二区未十岁，玲珑仔姑哪摇哪伫梦诶后壁行来行去。80岁，爱啥有啥，80岁。个说，个说，你莫个说啊！人客啊，你倒来诶？外国人哦。毋是，毋是外国人，我台湾人。你敢有听过迄落中华民国啊？中华美国，阮府城吼，遮好食诶物足济，红茶啊、豆花、肉丸，想咧就要流嘴烂。啊，东啊美国是嘛袂歹，毋过无一笪叫中华，较有名诶号做毋是啦，我无要食米糕，我是要问讲，遮啥物所在？台湾国啦。少年诶。我看你一直问共款诶问题，哪像头壳无啥好势呢？先放录音放送，咱台湾人民诚做自由人，大家拢咧替新国家拍拼。像遐随起一间幼稚园有无？咱免阁用日本话受教育，咱通直接用台湾话来教囡仔读写。你看，因单咧写批尔。有影呢？啊，除了读写，阁有教啥？遮个啊，算诶，音乐、历史、数学，逐项有。你确定啊？去细细捞捞咧，就知。活动拢搭伫壁顶，拢总有48项。时间地点无共，爱看互真。你若要参加，则去拆单仔号位。诶，啊，我嘛会当参加哟。迄也着讲，你台湾人呢？台湾国民讲台湾话，写台湾字啊。社会契约第1条，台湾国民讲台湾话，写台湾字。梦诶错一条，世界看，做未来啥迄个感觉？是讲，大家拢咧拍拼建国。啊，你咧？你想要创啥？我也毋知呢。知，安尼上介好。先来拼经济，学起飞。你要交管一下无？作文簿啊、老文诶拢有。你要爱啥？你要爱啥？无，我无按什么买啊。买10岁，爱啥有啥。买10岁。无啦，我都无要买啦。买10岁。梦诶雄雄公公走敢若飞，细舞台一日。买10岁对咧走，哪走哪喙消。买10岁顺势离开舞台。
望诶弄入去舞台第三区，哪款哪看后壁，哪串哪看后壁，何流生呢？签筒哪切？惊死人！啥物法文科甲拉阮呢？伊拿的，阁有酷鱼，甲刺龟呢？抽铃枪卜啥卦，枪啥挂定，卜卦兼算命。囡仔来卜好药吃，大人来卜大趁钱，少年来卜好代志，老人来卜活百日啊！哇当时才阁摆一大算命呀！少年呢，要抽一支无？阁出现奇怪诶人，算命先拢一支喙好蕊蕊。无毋对啦，我是喙好绿绿的好流生。少年呢，你有事要问哦？无，我无事要问。干嘛呢？你敢无想要知影？你是安怎出现伫遮？你讲啥？你对即马是当时啥物所在？拢感觉遐疑吼？你哪会知？我毋但知你的遐疑，搁知你的理想。你有望有心做台湾人，咱就做伙行，做伙行。真诶，安尼这台湾国敢是我咧喊面哈？你相信伊是真诶，你就开始有作为，伊就会成。若敢若汉民空思妄想，就永远咧汉民啊！安尼，请你指点。你啊，为正去，为遮去这几工行路看路，行路看路，路边拢有藏线索，有唱线索。甲记录起来，你会知影你伫台湾国。啥物款线索啦？台湾国的风声啦，台湾国的风声，台湾人的证明，台湾人的证明，迄是啥？大家卡萨库啦，社会契约第1条。台湾公国民讲台湾话，打台湾话。胡流生趁梦的无注意落台，我是这个声，神诶！我静到遮，就一直听着这，你敢知影？人咧？神梦诶伫舞台日落雪，囡仔啊为外口走入来，加入囡仔伊甲有第4区开始震动。囡仔3人耍牵红仔保护伞，梦诶伫边仔看。看红啊红仔保护伞，也好食，也好看，也好搭配地做汤，也也好好爸爸下眠床。囡仔伊去揢着骹，家己鼻仔摸咧，拍伫涂骹，记家己点。伊分帮显互大家看，有啊伊有会着分，用台湾语记分。哦，我输十3届啊！囡仔兄，囡仔姐，恁是咧无用啥？哎呦，朋友啊，你来甲拄啊好，兄一粒球，你替我去摕好，敢好？好啊，求你咯。
伫遐伫遐嗯，安怎？迄吼又较远啊。毋过你毋是讲要替我扣，无好讲话无算话呢，啊，我啊，毋着紧去。好啦，看你囡仔，我去扣啊。大姐，啊，是安怎啊？大人囡仔，人人平等。大家卡萨库拉，社会契约第2条，大人大人甲囡仔拢是人，国公民平人平等。啊，佫是即个声，哪像甲拄则讲的无共款呢？啊，毋对啦，迄落啦，我是想讲啊，伊着囡仔啊，要甲走下手啊。安尼毋好啦，这代志伊会使家己做啊。嘿啊，规则都定好势，啊，你师毋着照拼照行。毋过我拢一直输，大概拢我咧走，我足忝的呢。你无欢喜嘛，袂使黑白牵拖别人入来啊。毋过我无想要走遐远去捡球。无，你招即位阿婶做伙耍，规矩人品好就好。伊若输，就伊去。人会伫边仔比，我咧，拢无问我意见，互台骹诶人看。毋过台顶囡仔拢无甲注意。好啊，安尼就大丈夫啊。阿婶，啥物鬼事？你甲我相处敢好？好啊，谁惊谁，互你知影毋好黑白欺负大人，要比啥？安尼咱来比，看谁走较紧。无问题，安怎比？咱看啥物人先走去到球乡，好无？你运动输诶，我上熬走。忙诶，甲囡仔伊呛声了，就撞为球遐去，冲过球遐去。做起来呢，看起来大人嘛无咧外巧。囡仔啊有伊徛踮遐看，忙诶走去诶形影。阿母菜贩仔卖杂细，算领先，一个啊一个入场，轮流向台骹诶人讲话，讲了就踅去后壁徛规排。咬死囡仔，目睭呢，着讲走甲毋知影人。朋友啊，天气遮热，咱有兼卖草籽啊哦。买杂细爱啥有啥？买杂细我嘛有饲草莓啊哦。节日好良时，良时好节日。天地开张，台湾国万事大吉祥。落下地主一同在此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事事无灾，百节有庆，五谷丰收，财丁两旺啊！哇哈！大家萨库拉社会契约第3条，社会为讲讲是为为着着追求人尊强甲自由，到底来打拼。阿母囡仔啊有伊行来头前。做台湾人有一寡规矩爱在目，毋通像阮即只浪流连的。我无用榴莲，该有诶规矩我拢知。
无诶资本就无。安尼，你讲看卖啊？这3工，咱拢伫饭店内底，3、4楼是咱的国境。阁有咧，我知影，较等的爱先去饭店，爱对好好，无会找无咯。毋好拍拍走。胡流生行来头前，阿母行来阿母因头前。爱的吉日，行出这扇门，就通开始找找台湾人的证明咯。哇！胡流生若到回音若落台，胡流生落台以后，阿母搁向前对大脚讲话。啊若像即款爱拍拍走诶，可能会有小精灵甲恁对调调。公务员啊出现伫囡仔啊后壁，囡仔啊行公务员着对行囡仔啊行公务员着对行，停着停。大家拢有，公务员有甲伊出现伫囡仔有甲囡仔伊后壁，比较囡仔啊对行对停。阿母，有命，甲我念条条。免惊免惊，因是精灵，会保庇咱平安顺利，敲电话会通。哦，阿母囡仔啊甲公务员啊落台，要接势徛出来。有需要啥物物件，国家公务员拢会有人顾着。找因问，若想要食蚵仔煎，应该无。要食细诶，伫哪内底阁有啥？囡仔有甲伊参公务员，有甲伊我过看哪。有碰气，你要什么？啊，好啊好啊。囡仔有甲囡仔伊甲公务员对未接势落台，远远听着梦的声一路我来，等一下，我转来啊，我球捡转来啊，人咧，拄则敢毋是足侪人诶？梦的伫台顶行来踅去，看大骹手天开。拢伫遮啦！这是啥物所在？台湾国，欢迎入境台湾国。行，欢迎入境台湾国。哦，行，对我来。好，台湾国2024年入境去就到遮。好，等一下，互大家看一下动态是现场一寡 highlight。好，时间关系，原底有一趴迄个公务员分享，我就想讲，安尼咱就囥到上尾，若是有公务员后来要分享，动态是恁咧搬是感受，因为有一寡大家听到有一寡是动态是伊就搬迄个角色的，像未接势蔡华那甲胡流生，甲我梦的。对，有一寡人是当初是毋是搬迄个角色，即摆互阮拖来搬，对，嘛会当分享遮个心情。好，遮个入境去，大家拄则嘛会听到足侪无边奇妙的什么蚵仔煎啊，什么草莓啊，碰气，迄嘛是结合台湾国的。迄年阮有办迄个写批的活动，伫台湾国8月嘛，毋过阮对4月开始办，就逐礼拜会甲其中一个囡仔写批。当然是写台文，因寄互阮一张，阮寄互伊一张。到底你的天使是啥物人？囡仔毋知影，囡仔毋知影甲伊写批的公务员是啥物人。阮敢若互囡仔3个线索，像比如讲，我爱饲狗啊，我会晓收水我爱看阿尼美3个线索。囡仔敢若知影这有可能的公务员名单。会伫台湾国现场的时阵公布，讲即2、3个月。
因为阮是办10礼拜啦，对，2、3个月，甲你写批的天使到底是啥人，对，所以才会出现遐个 keyword， 惊大家听无，甲大家说明一下安尼。好，我公布完分享，咱看到后壁，原底休喘一个，咱我看一下，我休喘一个时间原底是到50分，好，安尼咱无通休喘，咱要刷来，要继续来播迄个入境戏的部分，对，读剧的部分，共款是2024年的读剧，即个2024年即出戏叫做《锁匙 Lucky》啊，即个剧本是翻译的，毋是欧妈妈原创的，即个翻译的爹地，大家当要看卖，无定大家知影，上尾互大家看，安尼好我想看卖佫有啥物爱说明哦。即个读剧本身出现伫2024年台湾国的啥物所在咧？因为2024年的台湾国拄则大家有看到迄个行程内底有足侪时段嘛，应该是有8任务的时段，迄是国民党的时段6个活动会当经济去参加应该经济参加就拢会有扣点扣偌济点会有无共的任务解说就对其中有4个时段是广播剧，因为迄个广播剧阮是录，另外是出是录顶高台湾过年的故事今仔日大家可能较无机会听到毋过有伫欧妈妈的 podcast 有无共的组别录出来的顶高的版本还是欧妈妈，即出就是欧妈妈读册会做伙写出来做伙去看剧本去改出来的读剧即个是当初是做广播剧。拄则大家看到入境戏是人的肉身直接伫国民面头前搬互大家看即出就是单纯就是做声音的广播剧主要大家拄则嘛知影讲咱们去电台咱罗家书台长伊嘛是就用心一直拢咧做咱台湾文学相关的作品来专业对文字专业做广播剧因为拄好阮有其中一寡公务员个人嘛拢有去参加研习，像我所在我甲阿贤拢有参加过，可能佫有一个人我袂记得阮就会想要甲遮的经验佫夹转来互无论是公务员还是国民会当做伙参与迄阵有4个时段是会当互国民做伙来录广播剧，阮甲剧本传落好因为录进前，若是要互大家完全对0开始无法度想象，感觉可能对国民来讲有较学，所以阮就有录一个算是建本，互大家听。毋过迄个建本，阮佫希望卖甲死到国民因家己要录的版本相共，因为感觉安尼会限制因的表演。因为就先听过嘛，就变做是模仿，希望大家拢有无共的风格，所以阮就用。翻译剧本的方式来去写一出囡仔会就爱戏，所以这出是翻译的用广播剧的形式伫台湾国先互大家听过了后，互因决定敢要去选迄个录广播剧的迄个任务时段，敢要参与安尼。好，安尼咱就要进入来到咱2024年锁匙 Lucky 即个广播剧咱角色有我来开好，因为即个无迄个剧本伫遮好我先甲迄个角色头一摆，咱的锁匙 Lucky 角色有口碑文章来搬阿爸靠谱店员是欢喜肉日咱就发现了咧好小弟是阿贤主角是如威阿母是伊摕来搬，工头是阿贤，安尼兄弟1甲兄弟2，业全敢会当搬兄弟2，我搬兄弟1。好，赞！因为有公务员互临时来做工，多谢大家。好，安尼咱就来听2024年台湾国广播剧建本。锁匙 Lucky 起拍一家伙伫山顶佚佗甲足欢喜。然后来转咯，
大家转去车顶。感谢各位来山顶好公饼佚佗，后摆再过来哦。到插车场，少日看到阿爸摕车锁匙出来，要讨来算。锁匙，我要伫锁匙。袂使哦，少是袂使算锁匙，会创胖物件，会创胖件去。啊！我要算，我要算啦。阿爸，你家己就咧算锁匙啊？我是大人啊，我袂甲锁匙放无去。啊干！我我阿爸甲锁匙创落去排水坑内底啊！我好，咱来等。等小可食力。是安怎？阿爸甲锁匙创落去排水坑内底啊！啊！你即只死地公！免烦恼，我用手机甲搞出来。哪像搞袂着的款呢？即声害啊！手机无够长，搞袂着。啊，安尼我知，摕鱼钓仔来，咱就会使甲锁匙钓起来。无定着店员拖进遐有咧卖。拍拍一家伙仔，搁走转去找店员。是啊，你敢有咧卖鱼钓仔？阮店搁有影有咧卖，我是三无，阮遮都无鱼通钓过。阮无要钓鱼啦，阮要钓锁匙。阮阿爸甲车锁匙创落去排水坑内底啊！店员，你感觉啥款？我安尼恁的锁匙摕袂转来啊！即空夭寿深。即空是要创啥的？伊会使互雨水排入去海里。哪讲阿爸的哪要来钓锁匙啊？我线无够长，绑袂着底。天公伯啊，这空是偌深啦！咱会使牵石头入去，看伊有偌深。好啊，进，这步赞哦！咱会使算石头爱偌久才会到底。一、两、三、三四、四五、哦，六。这有够深呢！啊，我就讲，啊，咱佫会使创啥？即时，远远有一个有水个声，是工头阿牛甲伊的众兄弟。怪手吊车。少日介意怪手甲吊车。喂，食饱未？食食饱未？啊袂，欢迎恁来山顶好公景。恁来遮无用心？无啦，今仔日休困，阮来遮佚佗看好光景啦。
头诶，伫遮会使看几若年远呢？哎呀，足水的呢。迄落阿牛兄，敢会使借你的吊车来用？啊，要创啥？阮阿爸甲车锁匙创啊去排水桶内底啊！哟，小可代志啦，我来处理。阿明，调车来，边嗯，边边，大家较闪咧哦，调手放咯。咱真好运，直接拄着阿牛兄呢。对啊，即马咱会使甲锁匙摕转来啊！机器定去，大诶，真棒啊！吊手无够长。大诶是咧讲阿牛，有找着阮的锁匙？无呢，调手无够长。即马要安怎是？简单啦，阮甲路学起来。赞啦！对啦，就安尼，阿牛开始甲即个好光景诶，甲即个好光景学起来。头前迄台车停落来，阮来看好光景诶呢。即马正咧学路，稍等一下，袂足久啦。阮阿爸甲车锁匙创啊去排水沟内底啊！哟，即马吊车甲阿牛累落去坑内底，过来，过来，好动咧！有啊有啊，摕到锁匙啊！赞啦！啊，是哦，来，恁的锁匙。感恩努力，多谢阿牛兄。免客气，这无啥物啦。迄落，好光景走去倒啊？就安尼，山顶好光景，即马变做山顶一大坑。哼，即马是大洞坑啊！欢迎恁来到大洞坑好空间。哦，这拢爱感谢阮阿爸。迄落，阁有阿牛兄。对啦，我就是学康专门的啦。爽，刚好配那个声。歹势互你讲诶，好被连声一下，他大概甲麦克叫起来要笑诶。刚头阿牛，就是足爱甲人学坑，大家拢爱甲人学坑。好，大家有欢喜着好。欢迎来到洞康好光景。好，这是好，咱的剧本。好，安尼，多谢拄则所有公务员演出，咱要考虑要笑的，等下咱老甲落尾差不多11点半收煞啊，大家做伙来笑吼。好，安尼。这是这两出剧是甲大家分享的部，今仔日甲大家读剧现场读剧的部分。好，产出过程歹势，我即摆人咧出场，所以我拄则未甲 slide 在即张未写了。毋过基本上两出的产出过程其实拢差不多，拢是先发动嘛，即个发动其实拢是先为着某一个事件，亲像。拄则讲的乌康的故事甲入境戏，
其实拢是歹势，说是入去啊，阮拢甲合作欧康的故事，对，所以迄个拢是因为台湾国内底有其中一个节目，实体的节目有即个需求，用戏去甲迄个故事甲迄个需求相接连，像迄个入境戏的需求头前有讲，拄则讲的迄个广播剧的需求，其实就是要互大家体验录广播剧的过程，需要互大家一个根本。对，发动即个 idea， 有人提出即个 idea 了后，想法了后，其实需要经过讨论。迄个讨论无一定，亲像迄个大家原底无甲大家讲，毋过袂记你剧本内底有写。就其实第二出的锁匙入去啊，阮就是用 Peppa Pig， 基本上就是囡仔界superstar 嘛，来去改的每一个囡仔，因为我妈妈囡仔，家长拢是尽量唔互因看中意的任何物件，所以有一个足奇怪的现象，就是我妈妈囡仔定若讲英语拢是用个腔，就是因为 Peppa Pig， 对，阮就甲想讲，安尼就算讲，就做即个算优势，因为因差不多每一出，因就听着咧讲，伊就随着倒一出，就算阮嘛是头一摆练习写即个物件，就算阮剧本本身写了无够水，还是无够好的时阵，因会当因本来就知影即个故事，会当去增加因理解的方式等等。即个写到反正剧本，大家拄则看嘛，大家来注写一下，因为阮的剧本一定拢是 update 足侪摆，我无确定我拄则抄到的，敢是上新的版本，内底可能嘛有足侪。搁爱编辑还是起字的订单的部分，我无确定我敢是找着上尾上新的迄个版本，所以就大概注一下迄个写剧本内底应该有一寡，比如讲拍字册的所在，就讲开口阮拢搁会去修改。所以像第一入境戏2024年写剧本的就是培敏，翻译迄个 Peppa Pig 上主要爱有人先甲译出来是哪个。了后，才搁互读册会的所有的人做伙去校对、去抄、去修改，讲不完做伙去抄、去校对、去修改。因为戏这个物件，感觉上趣味的其实就是，你写戏的人，其实嘛，敢若是迄个表演的一部分尔。其实还是一个集体表演的过程。感觉做这款过程，真正是大家共同合作。做伙去生产出一个物件的过程，嘛是对起咱台湾国，也是讲，敢若是讲欧妈妈即个团队要建立起来，是一个真好的练习，安尼好产出的过程。落尾就是搁发表，搁修正，有无共的人参与去搬无共的剧本，感觉对啊，咱们这个经验拢真趣味，毋过就留伫上后壁，今仔日上后壁，大家有要做伙讨论的，咱做伙讨论。好，安尼煞来要看迄个。大家搬了，因为无先互大家看，因为嘛是共款的道理。感觉大家若是先看，就会互限制掉的。所以咱就拄则今仔日先用咱伫今仔日的世界文化论坛，现场卡剧了后，才等于看当初时的 highlight。我即马迄个，因为 highlight， 我袂记你注记迄个时间，毋过我就照印象互大家看一寡所在，大家拄则拢看过。收音对，若是听袂清楚，才甲我讲。好，来哦。阿威无在买哦。说扫去啦，我已经小看啦。无啦，阮这哪有咧挂印的啦，已经足俗啊啦。无你迄个 MC 送我好无？无啦，兄弟无人安尼做的啦。有啦。无啦。有啦。有啦。世界の潜水と帝国の人情とに緩和に異常の徳をもって貴族を優秀戦ととし通常なる何十分に分米英ととし嘿哦，日本话你讲的我听无啦。头家，你敢有听无？有啊。你讲日本战败啊啦，咱台湾独立啊啦！台湾独立？嘿啊，咱即摆是家己的主人呢。做主人？你是台湾人，我是台湾人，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啊，对无？对啊！我生意不爱做啊，这菜我送你啊！有啥送的代志啊？感恩啊！送
啊，台湾拢建国80冬啊！台湾建国80冬。台湾国爽啦！爽啊！歹势哦，是水落啊。水。我想过。幼稚園啊，Hello，咱台灣啊，你看呀，隨去一間幼稚園啊，啊，攏用白話字來寫批哦。哦，夠有影呢，安尼遐毋多水台文呢。安尼夠有啥物水的所在啊？啊，啲啊，用對啊，啊，台灣國逐項水啦，啊，音樂啊，歷史啊。數學啊，逐項有啦，遮的嘛有啦。报啥歌？占啥？挂定？报挂？点算命？啥囡仔来报？好有钱。大人来报，大趁钱。少年来报，好代志。老人来报，哇！吃饱字啊！哇！我一个奇怪的人咧。哎呦，少年诶，你来抽一支无？抽一支，啊，怎么搁一担算命的啦？吼，啊算命抽一支，啊嘛一支喙好累累。无毋对啦，我就是一支喙好累累的好流身啊！少年咧，有事想要问我？无，我无事。干嘛咧？你敢无想要知影是安怎出现伫遮？你是啥意思？你对即马是定时，这是啥物所在？你拢感觉晓离？你哪会知？也好吃，也好看，也好搭配地可看，也好泡泡黑里层，菜茶包的。你晓说伊那是，迄个恁是咧无用啥哈？啊，朋友啊，来，你来，你来甲拄啊好呢。嘿，什么事？遐一粒酒，你替我去捡敢好？好啊，无问题啊。啊，你做？你遐，你敢有看遐？我帮你看。迄边。啊，迄个啊安娜，手较远啊。你讲要替我捡呢，你唔通讲话无算话哦。好，我去，好。哎，小蛋姐啊！啊，是搁安怎啦？我到底是想要创啥？我就想讲，迄就是囡仔，我就想要甲斗下手袂使。袂使啦。听好就好啦。好，安尼真好，安尼就知足久啊。去，叫伊阿桑。你别较尊重咧，我的名号做梦的，好棒的阿桑。好。这位囡仔，你啥物意思？你甲我小叔刚好。小叔就小叔惊你哦。对啊，唔惊大啊。我就互恁遮囡仔知影，唔通后袂欺负大人。安尼要比啥哈？咱来比看啥人走得较紧。
无问题。啊，比啥？要哪比啊？比看讲，啥物人先走到迄粒油遐，刚好。你真文顺的，我上高走。走去啊，走去啊！走走吧。看起来大人嘛无咧乱跳吼。今日天地开奖，台湾国宝。第14。今日好良时，大吉日，天地开奖，台湾国万事大吉祥。大厦种地处在此理同地球，风调雨顺，国泰民安，事事如在，百世有幸，五谷丰收，财丁两全啊！第3条。下良心，为了地球做台湾人的强大造谣害怕。喝几个？下。可能一摆。好歌是讲啥？社会客有安怎？社会客有第3条。社会共生，为着追求做台湾人的尊严甲自由，到底来打拼。啊，台湾人水啊，水啦！好，咱迄个 highlight 看到遮，吼，咱刷来要来直接听规出的，先甲大家讲，迄阵 paper 就是用即集Lost Kiss 即集来做剧本翻译，当然有改编啦，对。若是大家有趣味的，再家己去看，无人应该有迄个毋知讲有版权问题，对。好，安尼咱就直接去听，当初是阮互国民听的根本版本，我开互大家看，伫倒位咧？说是啦，毋是，伫遮，好来，是。I'm Peppa Pig. This is my little brother George. This is Mummy Pig. And this is Daddy Pig. Peppa Pig. 说是乐趣呀。迄摆一家伙仔伫山顶佚佗打真欢喜。安好来转咯，大家等去车顶。感谢各位来咱山顶好光景佚佗，后摆才过来哦。到叉车场，幼儿看到阿爸摕车锁匙出来，要讨来耍。锁匙，我要滴锁匙。袂使哦，幼儿，袂使伸锁匙会冲探无去啦。我要耍啦！阿爸，你家己都咧耍锁匙。我是大人啊，我袂甲锁匙放无去啊干。哇！阿爸甲锁匙冲落落去排水孔内底啊！哇！好，咱来等。我小看食力。先怎？阿爸甲锁匙冲落去排水孔内底啊！哦，你这只死猪公！免烦恼，我用手机甲搞出来。哪像搞袂着的款？一声害啊！手机无够长，搞袂着。安尼我知，下鱼钓仔来，咱就会使甲锁匙钓起来。无定着店员拖进遐有咧卖。批拍一家伙仔，佮走转去找店员。是啊，你敢有咧卖鱼钓仔？阮店佫有影有得卖，我是三无啦，阮遮都无鱼通钓过。阮无要钓鱼仔啦，阮要钓锁匙。阮阿爸甲车锁匙冲落去排水孔内底啊！哇，安尼恁的锁匙摕袂转来啊？即空夭寿深的。即空
是要创啥？会使哦，雨水排入你海里。若讲阿爸着拿马来钓锁匙啊。哇，线无够长，放袂着底。你讲白啊，这空是偌深啦。咱会使牵石头入去看伊有偌深。我知，这部赞哦，咱会使算石头有偌久才会到底。一、两、三、四、五、六。这有够深呢。我着讲啊，咱阁会使创啥？这时远远有水雷声，是光头阿牛甲伊的众兄弟。怪手吊车，若是甲伊怪手甲吊车。喂，食饱未？食饱未？欢迎恁来山顶好光景。恁来遮无闲心？无啦，今仔日休困，阮来遮佚佗，看好光景啦。头诶，伫遮会使看几啊里远诶。嘿哦，足水诶，牛兄，敢会使借你的吊车来用？哈，要创啥？阮阿爸甲车锁匙创落去排水孔内底啊。哟，小可代志啦，无来处理。阿明，吊车来。大家较闪嘞，吊手放咯。咱真好运伫遮拄着阿牛兄呢。对啊，即马咱会使甲锁匙摕转来啊。大诶，真棒啊！吊手无够长。大诶是咧讲阿牛。敢有找着阮诶锁匙？无呢，吊手无够长。即马要安怎是？简单啦，阮甲路学起来。赞啦！大呢，阿牛开始甲这好光景学起来。后前迄台车停落来。阮来看好光景的呢。即马等咧学咯，小等者袂足久啦。阮阿爸甲车锁匙创落去排水孔内底啊。哟，即马吊车甲阿牛累落去坑内底。过来，过来，好动咧！有啊，有啊，捡到锁匙啊！赞啦！来，恁的锁匙。感恩咯，咱多谢阿牛兄。免客气，这无啥物啦。迄落，好光景走倒去啊啦！就安尼，山顶好光景，即马变做山顶一大坑。即马是大洞坑啊！欢迎恁来洞坑好光景。哦，这拢爱感谢阮阿爸。迄落，搁阿牛兄。对啦，我就是学坑专门的啦。光头阿牛就是最爱甲人学坑，大家拢爱甲人学坑。好，我毋知 Peppa Pig 诶，迄个音乐敢有版权，就说咱紧甲动起来。对，我有请迄个大家开始用卫星弹，个登录才会当放上去迄个我们海 Podcast 顶头。对，像拄则多谢大家拄则表演啊，剧本是我妈妈读册会小组做伙写就会讨论出来啊，讲不完做伙，即届现场表演是讲不完做伙来搬呢。就留啊，甲大家补充讲，迄个阵拄则若听马家哥想着讲，迄个阵要做广播剧，毋过因为迄阵等于讲是要做建本嘛，时间较逼的状况，因为广播剧每一个戏剧的条件佫无共款，那广播剧需要互大家有画面，
你去找配音嘛是啥？因为当时咧听迄个专门 K 电台，因的乱专门 K 嘛拢知影迄个配音的部分，会影响足侪气氛、音乐配音等等的，啊，佮有声音的效果。所以我想讲啊，迄个阵可能应该是7月的时阵，才咧传即个建本要互8月台湾国，安尼大概时间较有限，所以才用改编的方式。啊，而且因为 Peppa Pig 大部分囡仔全部拢看过。即个情形，啊，就算讲，因为若是写戏，敢若靠声音要表达一个故事，甲有画面辅助，迄个成本拢是悬足多的。毋过因为咱目前还无迄个手骨无够粗，时间无够多，无法度做有画面的部分。安尼咱敢若用声音来做的阵，阮算是头一步，因为 Peppa Pig 因家己会去补迄个画面，就是阮故事敢若用声音。表达了无够好势，毋过因为因知影大部分迄个画面甲即个故事，所以因家己有法度，家听的人有法度家己甲伊补去，安尼对，所以这个戏就是今仔日甲大家分享的部分。啊，过来其实因为真的敢若是我们目前上无五个剧本，就包括今年啊，佮包括讲旧年广播局迄个任务正式的剧本几若项啊，听讲嘛有人佮想要继续写，后来做伙来搬，感觉伫即个戏的形式，真正是大家做了真有趣味，啊嘛毋是讲干那为着别人做，嘛是家己大家听着拄则大家咧录的阵，上尾迄个咱的口碑，大家拢爱甲人乌空听半晡读袂出来，大家就知影嘛希望大家咧做遮个代志的阵嘛是做家己有感觉欢喜的代志，对所以来甲大家分享。所以对，就希望咱个甲大家做伙创作，搁较侪互台湾人有感觉的作品。就趁即马就搁有一点仔时间开2-3分钟，了我搁补充一下。即阵嘛应该着嘛，搁着我家己，我无确定大概是啥物状况。我家己嘛是一个，我看所有的物件拢感觉有相关联的人，所以我讲甲戏甲入去台湾国即个物件，嘛去甲着即2档咧读的册，心理学着读较侪迄个人格心理学的迄个理论，嘛小可甲大家分享讲，啥物人遮尔爱听故事，特别是传说，也是讲会互囡仔记牢牢的故事。咱一阿公传到孙，孙搁传互伊的孙，即款故事，其实大部分的故事，结局拢是互人放袂记，而且所有的代志拢是故事，就亲像我拄则咧讲，阮旧年台湾国安怎，今年台湾国安怎。其实咱人只要咧想一件代志，迄伫头壳内底全就拢是故事，还是咱咧讲代志互别人听，就全部迄就是故事。毋过所以大部分的故事结局是互放袂记，就亲像顶礼拜即个时间，咱咧创啥？若是有固定参加论坛的人，就知影我咧参加论坛。毋过若是无固定参加论坛的人，顶礼拜即个时间，你宵夜食啥？你礼拜会早起食啥？你敢个会记得？其实大部分的人无一定会记得。对，所以大部分的故事是互放袂记。安尼有法度有才调，安尼一代传过一代的故事是传说。这是啥怎伊有才调，安尼一代传一代。其实迄故事内底代表讲，因拢有拍着咱人心内某一个有感觉的所在。迄个有感觉的所在，迄就是所有的。咱讲人体的集体创意识，就伫创伫迄个内底。即个故事就是互每一项听着拢会伫内底得到一寡伊的啥物体会甲感觉。这就会变做一代个传一代的传说。咱台湾人敢有咱家己的传说？咱台湾人有偌侪囡仔即马个知影和平狮，有偌侪囡仔即马个知影囡仔讲的故事，咱家己敢知影？咱的传说若无继续传落去的时阵，咱若连旧的就传袂落去的时阵，咱要安怎个？咱若是无过去，要安怎用过去做基础来创造咱未来？台湾人的民族神话，安尼咱台湾人的民族神话是啥？咱嘛毋是就搞写故事的，就让安尼对无生出来，其实毋是啥。怎咱读陈瑞生的作品，对，这嘛是翻头个经历。个想到咱读陈瑞生的作品，会感觉感动。内底陈瑞生的故事拍着咱心内的啥物？这嘛是一直
咧读无论是去进修教育、进修心理学、甲大家做伙伫台湾国做代志，看咱的囡仔，甲咱的家长做伙咧尤其囡仔的阵，一直做伙大家做伙咧想，做伙咧讨论的问题，希望今仔日会当甲大家分享遮希望大家看戏看了有欢喜学着戏说台湾，就是我逐工迄阵国校转去了后，准开电视看的节目，拢是讲咱台湾的故事，毋知啥物安怎，甲大家分享，多谢大家。咁刷来时间就交互大家自由来交流，多谢。安尼咱敢是，我想请讲，看梁光兄敢有要讲啥？讲无完拄则有想要分享的，则来分享。安尼好，咱就换梁光兄。无等大家咧想吼，我先来讲几句啦吼。我感觉恁在做诶代志吼，哇，超出我所想诶好啦。我想要问一个问题啦吼，歹势吼，就是讲恁为着今仔日诶活动啦吼，恁去 call 遐原班诶人马来吼，恁用偌济时间？互我感觉真无简单，就是讲恁拢用白话语咧读吼，会当读较正较顺啦吼。我惊一条啦，咱读经读较正较好吼。所以你睇用恁开偌济时间来准备即场。我听真歹势，就是我昨差不多12点才咧 call 人，毋过剧本迄就是真正旧年拢写好啊。毋过因为原班人马无一定今仔日会当出现，所以我恁昨几点收到公完信息啦？咱即摆看起来。恁家己甲恁讲讲。11:50轮上，我暗时6点看着该应好。对。安尼恁平时咧训练读白话语基础足尔啊强咧。其实真正是大家平常时足定斗阵诶。你咧拍我要对拢对袂着啊，嘿。对，所以就小可歹势，有影是，我迄阵甲梁光，即礼拜较无用，无接到梁光兄的电话。毋过我甲你讲，准备好的阵是我家己的头壳内已经想好即礼拜的论坛要做啥流程大概想好啊。毋过我未写出来，甲大家讲甲大家闹人对，小可可惜，毋过是真正就感谢大家平常时。逐礼拜每一有读册会有啥物公务员训练几6场，安尼咧斗阵，嘛是对来开始即个情形。所以恁遮拢有参加过迄个家属兄迄个专门去配音员的训练？应该干啊，我甲主贤敢有人去过？我毋知诶。无吼。应该无，那是因为你才发声，因为个家属兄，阮有旧年阮伫台湾国现场诶，阵有请家属兄来甲阮斗，来台湾国参观，嘛开伫边监督其中一场。哇，无简单。对，我感觉就真正就感谢公务员，因平常时伫生活内底，若是有去学着诶。甲我妈妈，甲台湾国无一定有直接关系诶物件，大家拢会想讲要安怎甲遐经验捡转来，直接搁互大家继续向前行，对，安尼，多谢。好，多谢梁光兄，安尼来公务员，家己先点后一个，无要讲就无要讲，安尼我先请就先讲。你今仔日是互我掠来做主角。我无咧，我感觉。你敢要先点后一个？议题好啊。我真正敢若旧年的出巡戏有搬，其他我拢无拄好拢。有爱搬无？搁要爱搬无？对啊，感觉做趣味。我应该好算。好，安尼就议题，安尼先点后一个。我点个转，我要先学了咱兜囡仔上古水，因为我足定看 anime， 其实心肝嘛有迄种想要配音的梦想。今仔日只趣味，毕竟有因其他好一
明年台湾国会当搬去。赞。那想要去罗安噶，什么去罗安噶？迄个答案下完，赶紧都互你搬阿母。后盖搬小路。好，拜拜。交互业转。安尼后一个交互主评。我感觉我即久无笑遐尼欢喜啊！我拄则看迄个乌坎故事了，我笑到要死。恭喜我迄个。我迄个乌坎专门的，你知？乌坎专门的啦，无怪你要点嘛现。对啊，对啊，我其实当时，因为我可能较早有听过这个故事，我当时应该讲我今日是头一届读，我感觉也是足趣味的，对啊，足好笑的。交互阿贤。好，到下一个转，阿贤请。我是黄柳生。到迄个日景剧的剧本，写的即个黄柳生角色都写了真好啦，真适合我。对，有诶剧本，就感谢安尼。有诶编剧咧写诶时阵，头壳已经想好我要互啥物人搬，你就是迄款演员。为着你来写剧本诶演员。不过我无确定后一个要点啥呢？我在伫点。秋林唱啥歌？文静。当然都文静。文静请，多谢阿贤。我感觉外口诶人咧看阮若像阮敢若笑诶，就是安怎会当拒绝。是安怎硬要拒绝中语中文，拒绝到即个程度？是安怎一定爱写台文？是安怎一定爱用白话字？其实阮若是一个人安尼，实在是行袂过来啊。毋过就是足佳哉有一群人安尼做伙做，所以才有法度为台湾国第一年到即马。我感觉就是足好运的啦，家己足好运的，做台湾人会当熟悉一群人。安尼，多谢文静，你袂去点后一个人，所以即摆红点的是你毋是？像啊，迄个托普，好，多谢文静，托普请。80岁哦，对吧？无啥物好讲诶，就感觉对啊，足够诶。我感觉你嘛足老诶，毋知想到你当年台词讲足济。是啊，今年台湾国的主角。就是。对啊，有影对啊，有影家己一个人诶时阵就笑诶。小虎就正常啊，小虎就感觉别人是笑诶。等下，托普，安尼过来就剩欢喜啊嘛。我应该无老高，我讲迄个拄则有搬诶，来欢喜请。我就是迄个拄仔讲诶，着8月19对我来讲是过年诶迄款人安尼。我时间到，我就会转去过年安尼。这两出戏其实我拢毋是主要咧搬诶人，我拢是咧做音。我拢是咧做音效啊，今年有搬戏，我今年愈无，我哪要处理音效，搁要哪搬戏安尼？我感觉真趣味啊，会当搬别人诶角色，因为大概搬戏时阵真正是设，迄个角色是为着迄个人，为着迄个演员去设计诶，所以我今年搬戏。若要出音效，我嘛无开伤侪开啦，就是我平常时讲的话，平常时做诶代志安尼。对，多谢老欢喜分析演出，嘛是多谢大家斗阵，安尼大家真正是互相有通了解，才有法度互相安尼做伙。无论是写这剧本啊，是做伙在遮临时，多谢大家遮收听。昨半暝临时甲大家call，来大家今仔日伫山顶做伙来完成即场演出安尼。咱今仔日论坛诶，各位友志先辈，若是有要问题，还是要发言嘛，拢欢迎野手，还是直接开麦嘛，无紧咱即马人少少啊。毋过我想要想邀请迄个咱书员，今年头一开入境台湾国诶国民，我敢有要讲对，会使来讲哦。这今年红在山还是山大会红吵甲上忝，
敢对，我毋知影，敢有要分享。好，若无嘛，网紧，可能就要无方便讲话。好，安尼若无咱今仔日论坛的部分到遮，安尼看敢是龙光兄敢有后礼拜敢有要工商服务的意告？好，咱大家吼是来拍扑克一个啦吼，有参与无参与，咱拢来鼓励者，我嘛是诚精彩。啊，而且讲恁当下摕着剧本吼，啊会当讲用白话字写的吼，啊会当读啊，甲迄个感觉拢读出来。哦，迄实在是功夫有够，迄毋是简单的代志啊！好啊，我来分享咱后礼拜的即个介绍后礼拜节目哈。后礼拜哈，咱是邀请即个3位啦哈，啊要来讲即个大罢免对台湾认同甲台湾语言的影响啊。啊，3位讲员是即个李宗林啊，伊是咱即个台南市的市议员吼，啊，伊最近有去接顺即个即个黄市长吼，啊，看台南市有法度能够设一个台语的实验学校无吼，啊，佮有即个即个啥物人，佮有2位啦吼，我看卖吼，单元苗会副会长，单元苗吼，伊是台湾教师协会副会长，啊，佮何信安教授吼，咱共即个时间啊，请大家来参加，大家斗鼓励安尼吼。好，啊无今仔日咱的活动咱就到遮，吼，我先甲麦克禁起来了吼，啊，咱若要留踮遮开讲的人，我会加留几分钟啊，吼，时间嘛晚，爱去休困的人，咱就家己离开吼，不要紧安尼吼。好，多谢。好，多谢龙光兄努力，多谢。